好，接下來關心到軍事上面的消息，伊朗呢是否擊落了美軍的 MQ-4C 這一架飛機呢？我們今天會特別來做關係。其實呢，價值高達了75億哦。現在說海神整個消失了，是不是最強的這一種雷達系統現在落在伊朗德黑蘭的手中呢？另外，等一下也會關心到是伊朗的暗網油輪曝光了。今天來看到美軍的戰略全面破功，我們一起來做解讀。好，現在呢可以看到美伊談判雖然是暫時是休兵的，但是接下來這件事情，美國恐怕是丟臉丟大了。4月8號那天他才喊說要停火，但是我們看到才隔一天短短的時間而已，伊朗方面就已經宣布了說呢，有擊落了一架是來自於敵方的先進戰機。那伊朗其實沒有交代太多說這架戰機是什麼戰機，但是美軍自己後來證實了說，這是一架造價75億換算新台幣，那麼號稱海上天眼的無人偵察機 MQ-4C， 它在波斯灣上空當時突然間是發出了這種7700的求救訊號，緊接着確實就被發現從5萬英尺的地方擊墜，隨後是直接消失了。也是在同一天，我們看到來自於這個2026年的4月9日也證實了說，這個位置啊，雖然保密，不知道是在哪裡，但是確實 MQ-4C 它是有墜毀的，只是說現在看起來沒有人員傷亡。但這個是一起美軍不小心發生的事故吧，還是被伊朗給擊落呢？其實這個外界也現在在猜測。那五角大廈現在更擔心的事情是說，這架飛機哦，無人機現在落在伊朗的手中，伊朗會利用這架飛機來去查。它裡面還有哪一些更重要的一些資訊可以來做研究嗎？因為這個 MQ-4C 海神無人機，它可以說是戰場的神經針書哦。它裡面呢非常重要的就是有這種電子掃描的列陣跟這種多模的雷達電子情報系統。現在會不會被伊朗給拆開來重新研究呢？酈將軍怎麼看？我先介紹一下這架 MQ-4C 海神無人機哈，它從什麼地方起飛的？它從意大利起飛哈，你看它可以飛多遠？從意大利飛到波斯灣來這邊實施這個海上監控的任務。這個作戰有7個要項哈，指揮、通訊、這個管制哦、情報，還有監視、偵察跟這個資訊哈，大概這7大。所以這架戰機哈，它就可以做到監視整個海面，它可以做監視，也可以說是掌控到整個海面，然後当然就可以轉換成情報啊，提供給美軍。那你看它所配備的東西，第一個這種電子掃描的陣列雷達，它可以在天上，它看得很遠很廣哈，海面上面所有只要有船只經過，會有任何動靜，都會顯示在它的雷達這個電子偵察幕上面。那除了它有這個電子這個雷達之外，它發現有個亮點之後，它還有什麼？它有紅外線的這種攝像頭。紅外線攝像頭就是很明顯了，它包括白天晚上都可以飛過去看啊，到底你這個我電子信號上面看到這条船是什麼樣的一艘船？是這個軍艦，還是這個伊朗的這種攻擊的快艇，或者是只是一艘漁船哦？它可以實際上面去看。所以對美軍來講，掌控到波灣確實是很嚴重。那這架飛機哈，當然很弔詭的事情，在4月8號美軍宣布停戰之後，就沒想到在4月9號他就說這架飛機墜毀了。但是為什麼事隔這麼多天之後，到昨天為止，美軍才證實有這個新聞？那我們現在講說，他說發出7700的求救信號，其實在發7700的信號之前，他發了一個信號叫7400信號。什麼叫7400信號呢？就是7400代表這無人機跟它的操控端失去了聯絡，所以他開始是先從失去聯絡，之後他才發出說我要求救，我可能墜毀。緊接着我們看到美軍所公布的數據是從5萬英尺的高空墜落到1萬英尺，他沒有說要墜落到海裡哦。那如果墜落到為什麼往這個急墜到1萬英尺？到1萬英尺以後，是不是繼續還在飛？那我們就打上一個問號，因為美國跟伊朗現在都沒有證實。那如果說這架飛機，如果按照這種程序來講，我現在美國最擔心的一件事情是，這架飛機可能不是自己本身機械故障，而是你看中間信號被切斷以後，是不是伊朗就直接接收了這架飛機，用無線電接收這架飛機，把這架飛機引導到伊朗的這種領空，
降落或者是墜毀，這種可能性不能排除。那如果說墜毀到海上，我認為美軍現在要趕快把這架飛機撈起來。那就算是墜毀在伊朗的領土，美軍也要比照援救那個F-15E 那個飛行員趕快把這架飛機這個殘骸徹底的摧毀或者是說或派飛機去，你把它徹底的摧毀炸掉嘛？要不然還要把這架飛機的殘骸帶回去。為什麼呢？你知道這種電子掃描雷達如果說被伊朗破解的話，甚至於若伊朗將這個雷達提供給俄羅斯或提供給東方某大國做研究的話，它後面就可以發布假信號了。就譬如說你飛機在那邊飛，我這邊可以發一個信號給這個，畢竟它是無人機嘛，我發一個信號給你，那你看到的雷達信號就消失不見了。我一架軍艦從這邊過去，那但是你的雷達幕顯示出來，這不是軍艦，這可能是連光點都看不到。我可以做干擾、遮蔽，甚至於可以做欺騙。我在別的地方製造一個假信號，讓你誘騙你這架飛機飛到另外一個地方去，這種可能性都不無可能了。那更糟糕的是如果說是這個電子的參數被破解的話，就像我剛剛講的，那會不會就是這個包括俄羅斯包括伊朗可以做釋放出來，掌控到攔截你這個操控的這個電子波，然後接收這架飛機，然後將這架飛機引導到別的地方去，甚至於降落到自己本土，都不无可能。所以說，我覺得美軍這次確實是非常嚴重的一件事情，那不是很單純的說只是損失一架造價台幣75億的無人機這麼簡單，而是後果的影響是非常嚴重的。對，美軍現在擔心，其實無人機後續它的整個電子參數是不是會落在伊朗的手中，甚至在俄羅斯的手中，那被破解，那就技術被破解，這是美軍現在要擔心的地方。那另外一方面呢，現在其實呢，我們看到的是美軍還要擔心的事情是，伊朗的背後是不是有中國大陸跟俄羅斯在軍事上面的援助？金融時報這邊特別做了一個報道說呢，伊朗現在透過中國的衛星取得了0.5公尺這種等級的高解析影像，可以直接鎖定是美軍的基地、機場跟它整體的部署動態。那麼中國也曾經考慮要提供 X 波段的雷達技術，這是來自於美軍提供的最新情報。再來也被指說俄羅斯有提供中東美軍他们有關於他們部署的情報。苑老師怎麼看？因為美軍最近有20架的軍機被損傷、擊落等等，現在說是不是因為有中俄的勢力在背後？這個我讓大家稍微提醒一下，其實美國對伊朗的戰爭在去年的6月就發生過一次，號稱12日戰爭。伊朗被打得毫無招架之力。那個時候的話呢，創造出非常多神話像以色列的什麼鐵穹非常有用然後愛國者飛彈也用大衛戰功也很厲害那麼講了一大堆這是第一個神話。第二神話就是這個川普派出去了 B-2 轟炸機要炸這個福爾多就是伊朗那邊放的那個濃縮鈾的地方然後鑽地彈呢是大家討論鑽在地底下多少公尺，好像是60幾公尺不得了，講得不得了。然後第三點的話呢，講到伊朗毫無招架之力就基本上整個防空都沒有。那這一次的話呢，從2月28號一打起來我這邊隨便舉幾個例子這個打得奇準無比有 F-15，有 F-16，有 F-18剛剛講到這個死神無人戰機、海神無人戰機那不曉得有沒有天神無人戰機，反正也都會陸陸續掉下來那另外還有一個非常有趣現象，就是說這個美國駐在中東各地的巴林啦、嘎達啦，或者說什麼阿聯酋什麼沙特的軍事基地通通被炸包含我們有名的這個杜拜啦，或者說是阿布達比什麼也都被炸。那大家就是產生一個問題，就是為什麼打得這麼準？為什麼突然短短的半年之間的話，伊朗從毫無招架之力變得打這麼準？我透過這個某東方神秘大國他的駐聯合國代表一個姓耿的，那名字耿爽他說過，他說這個如果有中國幫忙，那這個仗他當時是講俄烏之間衝突會打成這個樣子嗎？那所以說呢，就我自己老早就想過的問題。上禮拜在這邊我就想過這個問題，我就會覺得說呢，大陸呢目前為止在做法上來講，傾向於支持弱小的民族跟國家，是透過這個國父講的話聯絡一切弱小的國家來對抗這個強權國家。因為大陸今天有消息就是說在大陸跟伊朗，就是大陸駐這個伊朗的大使館的大使，就說填了一批人道主義
的物資的援助什麼的，援助黎巴嫩啊，援助伊拉克，援助伊朗，援助約旦。那麼這4个國家，那麼一聽的話呢，大陸基本上也表態，就是說在這個問題上來講，他們需要人道援助，這個跟大陸原來強調的停火協商國際法人道主義是一致的。那麼接下來的話呢，不得不懷疑呢，我感覺上大陸這個軍事援助上可能是有，但是呢有限制它的使用，還沒有開始大幅度的使用。俄羅斯是就不客氣的。俄羅斯就是你這邊提到，就是很明顯的有提供的幫助。你現在看到講的那個圖形啊什麼的，你前後一對比，因果關係一比較，就會發覺說，伊朗這一次的話呢，感覺上是越打越好。我聽到我們將軍啊，那麼厲將軍在講說，伊朗的策略啊，一開始從這邊講到第一次講到去中心化開始，就是講到他這個戰術啊是有條不紊，越來越好。那麼在這種情況下，突然我甚至覺得我個人意見啊，我甚至覺得說，伊朗願意接受和談的都是一個計謀。我跟你講，就是要把美國拉住，談談，只要失敗情況下，美國發覺，現在美國不是調動了，又是布希號啊，又是什麼犬舍號啊，什麼那個船啊、驅逐艦啊，合起來有1萬多人，對不對？要準備。那伊朗現在的話呢，在整個安排上來講，就會希望把美國引到這邊，因為我們這個剛剛講的那個消息啊，就是說你不管說是這個所有的這個重要的裝備，就前一陣子救人的時候，那個 F-15戰鬥機居然是用尖式的這個飛彈把它打下來，那我覺得這裡頭的問題應該是相當嚴重的。好，這是伊朗這場戰爭，現在其實是不是把美國給拖住了呢？那其實呢，我們剛剛看到是很多在路面上的嘛。那現在如果在海面上，我們也來看說，是不是海面上伊朗也把這個美國給拖住了？因為美國現在可以說是這個封鎖整體來說是失效了。原因就是因為川普不是要封鎖荷姆斯海峽嘛？但是呢，伊朗現在呢是透過其他的方式來繼續的運它的石油。因為呢，根據消息指出，這是海事情報公司指出，伊朗早已經建立了離岸石油的轉運網路，而且呢，現在統計說2000萬桶的原油在馬來西亞的外海轉運，都是透過這種岸船跟灰色的航運體系來持續的出口的。而最新消息，伊朗現在看起來似乎也沒有要停戰的意思，高層直接放話要沉擊美國軍艦，甚至要俘虜這一些美軍來換取贖金。另一方面，全國學校已經進入遠距模式，準備要進行準戰時的狀態。尚志哥怎麼看？能源其實有一個非常巨大利益啊！我一般人都沒有機會接觸這個石油能源買賣。我在年輕的時候，因為長輩的關係，我有所介入。你不要以為這個能源當中都是中油啊，這種中石化、中石油在採購，其實不是的哈。全世界在任何時刻都有非常非常多能源的掮客。台灣最有名的就是福華飯店的咖啡館裡頭，很多人在賣能源的這個單子哈。什麼意思呢？因為能源其實我們現在比如油價現在那麼高。就比如說像中東的石油，包括像俄羅斯這種能夠產很多石油，你知道他們大概1桶原油的成本可能低於10塊美金，所以就先前60塊美金的時候，你知道那個利潤有多高？所以你只要在這個產業鏈運輸或者儲存或者是提煉來講，你只要多賺這麼1塊錢，剛剛講單石油就2000萬桶，1塊錢就2000萬美金所以這太多人，所以你說伊朗有很多暗網，馬來西亞很多人在幫忙。它不是一條，這是眾所皆知的事情。你以為這種地下組織就伊朗嗎？美國沒有嗎？美國 FED 美國聯準理事會為了美元控制，所以有很多掮客是在賣美元的能源單子，而這當中是把美元停固下來，背後都知道，他透過一些猶太基金會，背後其實就是聯準會。它在全世界的美元布局，透過能源把它變成了長期的訂單穩住。所以能源背後的這種貨幣戰爭或者等等，其實很深邃的。這其實也就為什麼在這場美伊戰爭當中，川普要很快的介入到荷姆斯海峽。因為如果只有伊朗，它雖然沒有控制全部的中東石油，可是因為荷姆斯海峽裡頭，它的這個全世界的利益集團太多了，所以美國採取的做法，它就是介入主導，有點像以前這種跳華爾茲舞的時候，兩個男的搶個女的，跳着一個男的就接出來，就接着女的就跳，然後另外一個搶過去，所以這種介入的方式，最後找到機會 override，然後覆蓋掉，我認為是美國在這個能源戰略上當中的一個思考的部分的戰略啦。然而它能不能做到？其實最後，因為我們大家講能源這個東西，我認為是牽涉的利益非常非常大，不只是什麼國家這種能源控制的命脈。然而最後的部分還是體現到作戰。
們都知道軍事這件事情是這樣子，作戰這件事情，它不只是消滅對方或打敗對方，最後還是为了自己生存，要活下來。所以生存這件事情，它要靠的很多的東西，就不只是這些軍事的東西而已，它有好多的戰略物資、能源，跟你做的東西能不能換錢？換作是別的國家，沒有像伊朗這樣有那麼多的石油，有這些暗網在運作，繼續可以換到錢，而且不一定要換美金，換美金也可以。它只要在裡頭換得很多的物資的話，一般人是沒有能力跟美國能夠對抗下去的。所以，我們今天回過來看伊朗這件事情，不只是軍事的大小，要不是它這些石油，而且這40年來的制裁，讓它有暗中的管道，它可能1個禮拜都撐不下去的。所以我們在思考這次有關荷姆斯海峽背後的意義裡頭，這個能源的控制權不只是這些軍事跟政治外交，而包括這裡頭牽涉到全世界能源市場看不見的這些的競爭跟控制裡頭，即使美國也不是全部擁有主導權的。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